我有一个大消息，麦斯他是公爵，以后他就是你的弟弟。克洛伊，事情大条了啦！麦斯，拜托，我是你朋友，所以啊，我老实跟你说好了，其实我一点都不担心你过得好不好。OK， 小红妹，你今天头发好像特别红哎。雷神，你在哪？起来，雷神。 大哥来救你出去！叫欧巴，真帅，看了也一样帅。现在是1:0。啊哈哈！哦，闭嘴，保持微笑，了吗？啊哈哈哈哈！好乖哦，莱纳德。